谢谢。好厉害啊！安排一首是我自己的，算是招牌歌，一首是很老很老的歌。而且，最主要这两首歌，哎，很少听你唱。真的吗？残缺温柔好久没唱了。对，很多年了。对。就因为要吃五个便当，不好意思吗？你是什么话？来，五个便当，请上上来。好吧，因为跟我们这个什么话？今天便当订的很难吃，你叫我吃，我吃不下。